嗨，书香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棒球健谈时间。那今天这集的话是纯队聊聊，我们今天要来聊的是统一纯队的先发投手我怎么组。好，以下是我的想法，给各位做参考，那我们就开始咯。那有几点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先发投手可以放五张，所以说你的选择会比较多一点。那接下来的这五队都不会有懒人包，因为选择会比较多啦，所以我会透过一个不一样的方式，就是我会把每一张卡片的节奏放快。那这集会比较多废话，那刚好就给我们自己在组的统一啊，我们会把节奏放快，然后每一张的特色我会特别讲。先从签卡开始，首先第一张是古林，古林的这个签卡部分哦，我已经筛选过了，我觉得这张比另外一张强。那这集不会有超中怪物在里面，你如果喜欢自己去入手就好。然后还是一样，先发投手我觉得手动的顺序是低于后援的。那这张古林的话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这个数字非常漂亮，球种也很棒，所以我觉得这张啊，不会觉得我不会有这个我觉得这张的问题，这个全部都是我挑过的，所以基本上你看你的需求，你可以对照我讲的特色，你觉得 OK 你就自己入手就好了。好，泰迪这张我从这边开始哦，节奏要开始哦，变快咯。泰迪这张的话有六球种，但是他的这个前三项没有这么高，不过球数有81。布雷克这张是特化版的多雷克只插球，也只有这张有。那我会觉得这张多雷克只插球的情况会比其他张好。那菲利士这张主要是数值暴力，前三项104、110、117，配上球速72也不慢。球种上面的话也是一个蛮特殊的配置。好，谢长亨的话最近刚出姿势，那比较麻烦是如果你不喜欢用叉子球的话，它会少一颗球种，就会比较麻烦。那数值的话球速68这一点你要注意一下。蒙威尔的话也是有姿势，但它的数值上面就没有这么漂亮，但球种还行。罗王这个数值很暴力，这个也是蛮推荐的，就105、107、11就算了，球数还有76，跟这个球种也不少。二逢、深卡、直插、切球这种很强势的，基本上他都有。然后姿势也都已经出来了，所以这张算签卡里面，其实我觉得这张真的很棒啦，特别棒，对，特别棒。好，圣骑士的话一样是数值很 OK， 但他的球种上面相对比较普通。06年的潘威伦这一张的话，数值上面很好，真的很好。虽然说他是国家队的，但他这个价格其实也不便宜啦。但是他在界限跟突破上面会比签卡好用很多，那数值上面是真的很漂亮的。加上这个六球种，除非你的潘威伦放到中继，不然这张的话算是一个非传签怪的一个好选择。啊，胡志伟的话，我最后是选22年的胡志伟，这个最大的问题就在姿势有点拖啦，不然他六球种配上这个数值是 OK 的。好，潘威伦的话其实就先发的情况，如果你真的不喜欢那张06的国家队的话，我觉得你就选19的签卡，也不要选另外一张，另外一张那个球速太慢了。好，克维斯的话我觉得球种上面没有到很强势啊，但他的数值是蛮漂亮的。接下来就是传奇的部分了，刚才上面的传奇那边 有穿插一张谢长亨啊，那张长得比较凶，因为最近刚出姿势。好，布雷克这张的话就球速66没这么快，其他还 OK。那罗里奇这张的话，我觉得 CP 值不是这么高啦。那还是跟大家讲一下，有些人就是一定要用到传奇，但这张我真的觉得 CP 值没有这么高，就只是稍微带一下而已。好，彼得的话是有一颗叉子球，那如果你不喜欢用叉子球的话，这张可以跳过，这样子变成球种有点少。吴俊良的话就球种上面好一点点，那数值上面的话又比起伯格上面又来的更升级了，所以这张我觉得也是不错的选择。王翰的话算是很前代的一个传奇卡片，球种上面的话是少啦，他虽然说又就是直球、切球、滑球、曲球这边，但他多了一颗二缝线，而不是用直插球，就会变成相对没这么单向。那数值上面的话，球速69，你自己注意一下。好，郭建新的话，这张数值的话，球速69没有这么快以外，他的球种其实是蛮好的，有这个直球二缝、深卡跟直插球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就是进入到传签怪以下的。啊，当然上面有一张特例吧，让潘威伦特别贵。那罗昂的话，主要是说他的球种上面蛮好的。好，这张林月平的话，虽然设在 CP， 但是他是可以去先发的。就统一的情况，我会觉得这张的优先度会大于那张国家队的，除非你喜欢国家队那个设定，他是侧投。那如果你喜欢的话，那张也可以。那胡志伟的话，就是还是一样，姿势很拖，但这个数值就国家队来看，其实还蛮不错的。好，这张古林的话，主要是有些人有在讲到。古林系列的卡片啊，体力不是很好，
所以如果你真的要拉体力的情况，可能就可以考虑选21年这张。那这张费尔本主要的特色就是他的蝴蝶球，但他的球速有点慢啊。然后这张费古洛的话就变化没这么高，但整体是还 OK 的，但他姿势也很拖，这点要注意一下。啊，布雷克的话，这张我觉得就布雷克系列卡片有些球速没有很快的情况，这张的球速相对就好不少，所以我觉得这张也蛮不错的。好，这张古灵的话，其实就数值上面是比21年的来的更好，但他的体力很明显就差了一大截。如果你觉得体力不够用的话，就先不要考虑这张。那你觉得 OK？那这张我觉得优先度会高于刚才那张21年的。好，圣骑士的话一样是这个前四项，23年就是这样子，球速一拉上去啊，整体的平均就会比较好拉。那这个也是其中一张平均比较好拉的。那它最大问题在球种上面不是很好，而且没有姿势。好，这张罗昂的话算是刚才那张罗昂的小小弱化版，他们的数值上面并没有差到非常多，但价格其实差了蛮多的。所以如果你觉得说，那张罗昂虽然说强但有点贵的话，这张也是你的选择，因为它相对没这么贵。好，这时候就进入到一些 CP 值比较高的卡片，这边真的蛮多好卡，但大家不是很喜欢用的。首先第一张是五月的伊巴罗里奇，这个球威到99，球速还有75，姿势也给你了，控球也有97，球种六球种，很漂亮，一张才多少？7000万，所以这张其实是同一个很好的选择。甚至可能这张讲真的，这个数值其实可能比前面的好几张都来得强。那我觉得先发投手你就自己看，其实很简单啊，控球、球威、球速先看啊，变化能拉就拉。如果你挂模拟的话，那手动的话还是一样，先以球威、球速拉满，然后控球有一个基本够用的数值就 OK 了。好，连田的话这张叉子球，但它是十人，它有技能，这个他的特殊技能可以再把数值提升上去，前三项的话也有到96、90、90，所以说是蛮不错的。好，这张是相对近期出的，那时候经典卡的08狮熊战的，这张的话算是相对比较便宜的潘威伦，而且数值上面是好的，那你就这张就可以去考虑，但他是不能去其他位置的。好，这张罗伯特的话没头像，然后球威又不好，那为什么会讲这张？第一个他6000多万啊，第二个是球种上面不差，四角配声卡其实是不错的。好，这张罗里奇跟刚才那张差不多，那这张是变化版的，另外一张是控球版的，你看你喜欢哪一张？好，瑞安这个一定要特别介绍嘛，完全比赛这个统一就是要拿出来特别介绍一下，对，他其实就是滑曲球而已啦，数值上面控球、球速这两点都不是很好，那就是。这个不拿出来介绍就不对了。好，蒙威尔的话数值好了，真的就是数值好而已，但球种真的有点少，所以会比较偏向你自己喜欢再入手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是亚职的王敬敏，这张控球跟球威球速都不错，变化71直接炸开来。对，啊，为什么讲这张？因为王敬敏的先发比较少，所以拿出来讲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是泰迪，泰迪也是数值上面不错的卡片，但那时候的203巨头都这样。球种都烂掉，真的都很烂的那种，所以我不确定模拟成绩如何，你有兴趣可以自己去刮刮看，就数值上面是不差的。好，接下来是狮子谦，狮子谦这边一定也是要拿出来讲一下，因为要转队了。我觉得筛选出来最强的先发会是19年的这张，就他的球威86没这么好，那球种有点普通，那模拟我不确定，你可以刮刮看，就数值上面来看的话，我觉得有爱这张是蛮不错的。好，这张是20年的一位洋将，那他最主要特色是说他的球种啦，又多了一颗叉子球，然后又二逢声卡，这个球种真的是很讨厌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是布雷克，这张布雷克球速66真的没有这么好，但他的特色在他便宜，他一张2000万，这个数值一张2000万真的是蛮香的，真的是很香的那种。好，这张强纳森也是2000万，然后数值还蛮香，但球种太少了。然后这张连田也是都是便宜版本的2000万，这边真的是很香啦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更香的1700多万的，这个前三项94、94、90，球速75，我不确定他模拟如何，但这个数值是真的蛮暴力，这也是当初17年时代的一张统一很重要的先发。那如果你觉得说这个数值你可以接受下修一点，然后再更便宜多了一颗卡特的话，
这张也是你的选择，就是最后了。17年的 SEP， 这一张700万，这个加哦，有人卖加8呀，这好香哦，这张才4亿耶，这个数值4亿超香的，香到爆。虽然这部上片的时候这张应该已经被买掉了，但这个数值不香吗？香到爆耶，自己练就好啦，这个数值真的很香啦，太便宜了，真的是太便宜。好，那今天这部就这么结束了。我不确定这部讲了多久，但应该蛮长的。我已经尽量很快了啦。那如果你觉得哪个地方有可以修正的话，可能节奏不够快，再叫我快一点的话，那你下方留言。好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帮学哥多知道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